最下面韩文了，上面可能有缅甸了。你看这个像印度，像尼泊尔，还是像西藏？越南了，现在最下面呢？哎呀，越南了。上面可能有西班牙文的英文、日文、中文。字体现在已经最大了，字幕样式可以自定，蓝底黄字，也可以蓝底黄字，白底黑字，黑底黄字。是从哪里进来的？按左上角，从这个设定右上角齿轮那个设定，再按那个字幕，再按这个前往装置设定这边，按这边进去的。你看，按这边进去。文字大小现在是最大，看到字幕样式，大字又有，现在是什么字啊？使用应用程式预设字啊。你看这个字这么大，黑底黄字吧，好像黑底黄字。